来，谢谢。疫情之下，我们办任何一场演出都非常非常困难。我们的巡演其实如果没有这些东西的话，已经演了很多场了。但今天是我们的第一场，谢谢长沙，谢谢万子，谢谢每一位来到现场的你们，是你们陪了我今天站在这里的舞台。下面这首歌叫做《海棠湾》。